没有很清楚，可是我觉得做一下也不会花太多时间，那你就可以至少保证一定是正确，因为他题目里面有提到，就是说要做，可是其实不做哈，一样会有那个中文语系，因为他预设就 default 就是有一个 default 的环境 ，default 环境就是繁中的嘛哈。那不过这边有提到，就是说他要我们这个模拟器语系切换到这个再次执行的话，会是繁体中文呈现。那其实他只有讲到模拟器啊，他没讲到说程式里面要做，所以哈，基本上我教之前教是都没有讲到了。不过我觉得既然他有，我们就顺便讲一下。而且将来你们在做专题的时候啊，我也强烈建议你们一定要做多轨系。你们以后写 app 一定要做多轨系，因为你如果没有做多轨系的话，你的 app 的市场太小了。其实台湾的市场实在太小了，你以后要做的是全世界的市场。至少大多少几十倍一定有了，几十倍 使用者人数的话也多到多的不得了。 OK， 好，那怎么做特别注意哦，多国语系哈，第一步就是说这边有个画面，上面有个地球，有没有？那你就把什么呢做出来，就会有个 value dash， 有没有 dh dash rtw， 这个是最后完成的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预设的它已经有帮我们做英文语系了，所以还好，而且它英文语系也帮我们翻译好了，不然的话光这个翻译也是挺麻烦的，你要把这个翻成英文的哈。啊，不过也还好，现在 Google 有翻译嘛，你 Google 翻译一下，但是翻译的话你可能还在找专门的人帮你稍微看一下，不然的话其实不是很正确啦，有时候可能还是有一些小问题。那我们怎么做这个语系啊？特别是我先把这个删掉一下，我做上面这个好了。首先的话呢，我先把其他关掉哈，我逐步来看。第一个就是说呢，我们 main 里面的话，假如说 main 里面我们要怎么加哈，第一个就是在上面加一个什么呢 ？add 有没有一个叫 translation？ 那目前我的环境里面呢是没有繁中的，只有什么呢？一个 values 是 default 的，一个是 dash en 是英文的。那如果说我要加一个中文的话，就是繁中的话。记得是 add translation， 好，把它 add 一下 ，add translation， 然后呢，要怎么找？特别重要 ，select locate 的话，拉到最下面，找到什么呢？倒数第二个 Chinese， 再拉下来，找到大概三分之二的位置，再往下一点点，好，大概四分之三的位置会出现那个T 开头的哈，台湾的有没有一个台湾 T 开头的？有吗？哈。叫做这什么 province of China， 好奇怪的翻译哦，好，不过就是这个就对了，前面是 TW 这个哈 ，OK， 那也会秀出这个中华民国国旗，好，那这一看应该就是没有错的，按确定就可以。不过确定之后的话，你会发现呢，它里面呢会是只有 resource 开头 ，resource 结束。没有东西，那哪里有繁中的相关的那个 string 呢？其实很简单嘛，因为 default 的这个有没有 ？default 的这个里面就是我们一样的繁中，那、你可以怎么做呢 ？resource 到 resource copy 一下，贴上不就好了？贴上之后呢，实际上 default 的跟繁中的是一样，这样其实比较保险，因为将来哈、如果评分，我不晓得这个，因为它的评分。这个如果他有看到有 dh， 而且打开来之后里面也有东西，那表示一定是没有问题的。好，那当然将来如果你做完之后呢，要怎么去做测试呢？刚刚有讲过嘛，现在是中文环境，我再把它切回去英文环境，特别说先按 home 键，对不对 ？menu 下面会有个 setting 出来，设定里面的话啊，特别是这个滚轮，这个时候不会滚轮失效。一定要按住不要放，就是假装你的滑鼠是一只手，你就往上推，有没有？它会有个 language and keyboard， 或者是有没有？这个是中文环境嘛？选择语言就是 A 的，然后选择地区。地区的话呢，如果我把它再改回英文的话，就改成 English United States 这一个好了哈 ，United States 这一个美国的环境。这个时候的话呢，它就变成英文版了。就在美国 ，OK， 那这个时候呢，你 home 键按住不要放，再切回去，有没有发现连它的 app 名称也改了？
因为呢，我们的这个地方哈，特别重要，这个的名称是来自于这个叫做 AppName。那 AppName 呢，如果是英文的话，那这个时候就英文的啊，其他的话也是会自对照。点击进来之后的话，那各位可以看到其他的部分呢都是这个英文的啊。当然，如果将来各位有时间哈，比如已经全部练习完毕没有问题的话，我建议各位可以再把它改成什么？改成日文版，改成韩文版，改成简体版，对不对？那各个版本你把它切切看，哎，你会发现哇，他们当地 local 那些人，本来他原来完全不可能会 download 你的 app， 这个时候他看到了，也可能会 download 你的 app 了。OK， 所以你可以想法可以远一点，然后呢，做的 app 也许是全世界大家都可以共用的东西。我想你的 download 次数很快就会暴增了。那其实这个 download 次数哈，对各位以后的你的履历表上面其实是非常的重要。我讲过了，其实人家就看说你有没有东西，反正无论如何你随便做一个简单的东西，小游戏也好嘛，反正你就做多国语系，让全世界人只要无聊他点下去，好，他可以去 download 你的东西。然后你 download 次数如果破个十万的话，我想这个数字哈就没有问题了。如果破十万哈，恐怕跟你这个数量可能跟你将来那个你的那个什么你的薪水是成正比的，好，所以我建议有时间你就弄一下这些东西。哇，这个 OK 啦，画面先还给各位试试看嘛。多国语系的部分，来就再加一个 ZH 就可以了哈，再加一个 ZH 啊 ，dash RTW 啊，这个部分的话。在那个 Eclipse 里面有自动帮我们产生的功能，所以以往一般的书里面都是叫我们自己用那个什么新增资料夹，叫你要什么加一个新增资料夹，名称就是 value dash zh 什么 dash rt 的，网络上的说明是这样子，可是那样很容易打错，大小写如果打错也是会错误，所以它有自动化的功能，你就用它保证不会错。好、哦，